2024年下半年对于生肖兔来说是一个充满机会与喜事的时期。下半年伴随岁星进入命宫，将带来不少的正面影响。岁星是五行中木的象征，与生肖兔的木属性相辅相成，这意味生肖兔在各方面的运势都会有所提升。这段时间不仅会有事业上的突破，财运也会大幅增长，感情生活甜蜜，健康状况良好，整体运势可谓上升趋势明显，喜事较多。在事业方面，2024年下半年将是生肖兔展示自己才华和实力的最佳时机。岁星的正面影响使得工作中的障碍减少，机遇增多。对于打工族来说，这段时间会有不错的升职加薪机会，而对于创业者来说，则是拓展业务、实现突破的重要时刻。生肖兔在下半年会因为出色的工作表现而获得上司的认可，工作中的表现将变得更加突出，特别是在团队合作和创新方面会有不错的成绩。这段时间适合承接重要项目，并展示自己的领导能力。对于那些在上半年已经付出大量努力的生肖兔来说，下半年将是收获成果的季节。对于有创业计划的生肖兔来说，下半年是一个非常适合实施计划的时机。岁星的影响将带来更多的创业灵感和机会，特别是在科技、金融、教育等领域，会有不错的发展潜力。建议创业者多参加行业内的交流活动，拓展人脉，寻找合作伙伴，这将对创业的成功起到积极的推动作用。财运方面，2024年下半年，生肖兔的财运表现相当出色。岁星的加持不仅促进了事业上的发展，也会直接带动财富的增长。下半年适合进行各种投资理财活动，对于长期的稳定投资，这段时间将是最佳时机。生肖兔可以考虑购买房产、股票或基金，但需要注意的是，投资前一定要做好充分的调查和风险评估，避免因为盲目跟风而导致损失。建议寻求专业理财顾问的意见，制定详细的投资计划，以确保投资的安全和收益。除了正财运，生肖兔在下半年也会有不错的偏财运。这段时间可能会因为一些意外的机会而获得额外的收入，例如彩票中奖、获得奖金或是收到礼物等。这些意外之财虽然数额不一定很大，但也能给生活带来一些惊喜和快乐。建议生肖兔在享受这些意外之财的同时，保持谨慎，不要过于依赖偏财运，以免影响正常的财务规划。感情方面，2024年下半年，生肖兔的感情运势也相当不错，无论是单身的生肖兔或是已经有伴侣的，都能在这段时间里感受到爱情的美好和甜蜜。对于单身的生肖兔来说，下半年将有机会遇到理想的对象。岁星的正面影响使得生肖兔在社交场合中显得特别有魅力，容易吸引异性的注意。建议多参加社交活动，扩大自己的交友圈，增加遇到合适对象的机会。这段时间也可以多关注自己的外在形象，提升自信心，这将有助于吸引更多的注意力。对于已婚或已有伴侣的生肖兔来说，下半年是巩固感情的好时机，可以考虑与伴侣一起旅行，共同参加兴趣活动，增进彼此的了解和默契。此外，这段时间也适合计划未来，例如结婚或是迎接新生命的到来。感情生活的甜蜜将使生肖兔在事业和财运方面的努力更加有动力，形成良性循环。在2024年下半年，生肖兔的家庭关系将显得特别和谐和温馨。岁星的正面影响不仅在事业和财运上有所体现，也在家庭生活中起到了积极的作用。对于有子女的生肖兔来说，下半年是增进亲子关系的好时机。这段时间与孩子的互动将变得更加频繁和愉快，可以考虑与孩子一起参加一些亲子活动，增进彼此的了解和感情。对于生肖兔来说，下半年也是维系亲情的好时机，与父母、兄弟姐妹之间的关系将会更加融洽。建议生肖兔多抽时间与家人联系，关心他们的生活和健康。可以利用假期或周末时间，与家人共度美好时光，例如一起吃饭、聊天、散步等。这些简单的活动都能让家人感受到你的关爱和重视。健康方面，2024年下半年，生肖兔的健康状况总体较为稳定，
在岁星的保护下，身体状况会有所提升，但也需要注意不要过于劳累。适当的休息和运动是保持健康的关键。建议生肖兔在下半年保持健康的饮食习惯，少吃油炸和高糖食品。同时，适当的运动如散步、瑜伽或游泳等，能够有效提升免疫力和身体素质。这段时间可以考虑参加一些健身课程，或者与朋友一起运动，这不仅能提升身体健康，也能增加社交机会。除了身体健康，心理健康同样重要。工作压力大的生肖兔应该学会适当放松，避免过度紧张和焦虑。建议多花时间与家人和朋友相处，参加一些放松心情的活动，如音乐会、电影或是阅读等，有助于缓解压力，保持心情愉快。适当的冥想和静坐也能帮助调整心理状态，提升内心的平静和稳定。在人际关系方面，2024年下半年，生肖兔的人缘运势也不错。由于岁星的正面影响，生肖兔在社交场合中会显得特别有亲和力，容易与他人建立良好的关系。无论是在职场或是生活中，生肖兔都能够获得他人的信任和支持。在职场上，生肖兔与同事和上司的关系将会变得更加和谐。这段时间适合进行团队合作，共同完成工作任务。良好的人际关系将有助于工作效率的提升，并为未来的发展打下良好的基础。建议生肖兔在工作中保持谦虚和礼貌，多与同事交流，分享自己的想法和经验，这将有助于增进彼此的了解和信任。在生活中，生肖兔也会因为自身的魅力和亲和力而吸引更多的朋友。这段时间适合参加各种社交活动，扩大自己的交友圈。无论是新朋友或是老朋友，都会给生肖兔的生活带来更多的快乐和支持。建议生肖兔在与朋友相处时，保持真诚和友善，这将有助于建立长久和稳定的友谊。对于学生生肖兔来说，2024年下半年将是学业上大有进步的时期。岁星的正面影响将帮助学生在学习中更加专注和高效，取得更好的成绩。建议学生生肖兔在下半年制定详细的学习计划，合理安排时间，保持良好的学习习惯。这段时间适合参加一些补习班或培训课程，提升自己的学习能力和知识水平。同时，可以多与老师和同学交流，分享学习心得，这将有助于提升学习效率和成绩。下半年，生肖兔的考试运势也相当不错。由于岁星的影响，学生在考试中会有不错的表现，能够发挥出自己的实力。建议学生在考前做好充分的准备，保持良好的心态，这将有助于在考试中取得优异的成绩。总的来说，2024年下半年，生肖兔将迎来一个充满机会和喜事的时期，事业上会有不错的发展机会，财运也会大幅提升，感情生活甜蜜幸福，健康状况良好，人际关系和谐，学业运势同样出色。建议生肖兔抓住这段时间的机会，积极面对生活中的机遇，相信下半年将会是充满惊喜和收获的半年。